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多。洗衣机是我们日常生活中高频使用的家电，不过很多人可能都没意识到，它也需要定期清洁。虽然洗衣机外观看着干净，但在底盘缝隙和内胆里层，由于常年装水洗衣，各种杂质或污垢会慢慢沉积。相关机构研究显示，使用1年以上且未清洗的洗衣机，洗出的衣服上细菌数量高达70万以上。洗衣机里污垢过多，还可能引发皮肤病、妇科病等健康问题，因此定期清洁洗衣机很有必要。然拆开洗衣机清洗不仅麻烦，而且大多数人既不会拆也不会装，找专业人员又费用较高。别担心，今天就为大家分享一个免拆洗洗衣机的小妙招，让洗衣机也能洁净如新。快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准备一块毛巾和一瓶度数在5度以上的白醋。白醋富含醋酸，有消毒杀菌的功效。醋酸含量越高，杀菌效果越好。接着把白醋倒在毛巾上，将毛巾充分浸湿，直到能够拧出水来。之后把浸湿的毛巾放进洗衣机，开启脱水模式。在脱水过程中，白醋会均匀地喷洒在洗衣机内胆上。脱水完成后，先别着急打开洗衣机盖子，让它静置半小时，使白醋充分发挥软化顽固污渍和消毒杀菌的作用。半个小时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取出毛巾。大家看，洗衣机有个可拆卸的卡槽，这里面特别脏，有洗衣服留下的碎屑、头发丝，上面滋生了各种细菌，一个小小的卡槽就藏了这么多污垢。洗衣机内胆的脏污程度可想而知。俗话说得好，看不见不代表干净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来看看具体的清洗步骤。准备一袋小苏打，往洗衣机里倒入约半袋。大家都知道，小苏打用途广泛，它不仅能用于发面蒸馒头，还具备出色的去污能力，常用于清洁蔬果和厨房。将小苏打倒入后，将洗衣机调至最高水位，注满水，让洗衣机运转5分钟，使小苏打充分溶解，从而对洗衣机内胆上的污垢和水垢发挥作用。运转5分钟之后，暂停洗衣机，静置半小时。半个小时之后，开启脱水模式，将水全部排出。要是洗衣机内部特别脏，你会看到排出的水中有大量污垢。由此可见，我们的清洁操作效果显著，排出的水中杂质和脏东西极多。说洗衣机是个隐形垃圾桶，一点不为过。里面堆积了很多污垢，通过白醋和小苏打的配合，它们有效渗透并溶解污垢，将洗衣机内的垃圾都带了出来。这也凸显了定期清洗洗衣机的重要性。为了让洗衣机更加洁净卫生，我们可以重复之前的操作，再次将水放满，让洗衣机运转5分钟。通过这简单的重复步骤，洗衣机内胆就能变得十分干净，使用起来也会更健康、更安心。采用这种方法，无需自己动手刷，也不用拆卸洗衣机，就如同有无数双隐形的小手在松动搓洗，将所有脏污运走并冲入下水道。如果觉得这种方法麻烦，也可以直接使用市场上常见的专用洗衣机清洁剂，其用法简便。
只需将清洁剂放入洗衣机桶内，再加入温水，启动洗涤程序。洗涤程序结束后，根据洗衣机实际脏污情况决定浸泡时间，通常1至2小时即可。之后再重新进行完整的洗涤程序。总之，洗衣机定期清洁至关重要。如果家中使用的是多人洗衣机，平时要多清洗过滤盒，就是刚刚拆卸下来的小盒子。无论家里人多人少，都需要1-2个月清洗一次洗衣机。家庭人数越多，清洗频率应相应增加，这样家人们就能安心使用洗衣机，不用担心因洗衣机不洁引发皮肤问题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清洗洗衣机的小妙招，大家都学会了吗？赶紧回家试试吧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，可以看到更多的精彩内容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啦！